今天是傻少的妈妈来讲一个祝福的话，来，阿姨，祝我们的新人百年好合，健健康康，生个胖儿子。嗯，谢谢，甜甜蜜蜜。小韵，祝福你哦，早生贵子哦，一定要幸福哦。看着你爱情长跑七八年了，希望你过得可以很幸福很美满。啾啾是我们的美发师，技术最高超的，请他回个头看一下这里。噔噔噔，小韵结婚了，终于结婚了，因为讲了七八年，嘿，结婚了。那希望你早生贵子，永浴爱河，幸福哦。祝福姑姑。祝福姑姑来说，祝福姑姑，姑姑跟姑丈，跟姑丈，百年好合，百年好合，耶、yeah ！姑姑，祝福姑丈，祝福姑丈，快快乐乐，快快乐乐，要幸福哟！我是林思贤，我是欧义宽，祝福哥哥跟嫂嫂呢。可以早生贵子，心想事成。嗯，谢谢。哎，祝福哥哥跟大嫂能够永结同心哈。今天是个好日子，很恭喜今生跟玉云结为连理，希望你们这一生很快乐，来世更快乐，生生世世做一对永浴爱河的夫妻。谢谢，祝福你们永浴爱河。我就是永远永远不加，今生你们好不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好，谢谢。啊，今日吼，安尼点点个菜，喜气洋洋吼。啊，丈夫、丈夫吼，啊，两心合婚，啊，伫遮吼，啊，真甲阮亲家公啊吼，啊，恭喜。啊，今日吼，今生啊吼，一旦啊受到丈夫啊这个亲家吼的肯定甲疼，从这意愿呐吼，啊来安尼配嫁互伊。啊！伫遮吼，咱祝福这对新人会当啊，温暖爱啊，永远爱吼。啊，祝咱在座的吼，即个亲戚朋友，大家都当吉祥如意。啊，我做阿舅吼，而且甲大家祝福，谢谢。今日足欢喜吼，啊，这对新人新娘会做伊的媒人。啊，我较含慢讲话，但是我心内祝福他们心想事成，而且吼明年早生贵子。谢谢哦，今天很高兴啊，这个媳妇很好啊，哈、哦，很孝顺啊，谢谢。祝福他们。对呀、啊，祝福他们呐、啊，永浴爱河啊，哈、哦，早生贵子啊。祝张金生跟林玉云他们新婚快乐，早生贵子。好了，祝你们新婚快乐，百年好合。啊，新婚快乐，新婚快乐啊。哦，不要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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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就祝你幸福。谢谢。我刚刚看到你老公了哈，男的帅，女的美，没有亏他啦，对不对？谢谢。祝你幸福哈。谢谢。下一个不会是我啦，应该是大姐。你是今天最美的新娘哦，恭喜你哦，拜拜，早生贵子。干嘛？小云，恭喜你今天结婚，希望你。赶快跟我一样生了一个小孩子来玩，祝这对新人能永浴爱河，拜托谢啦，谢谢。祝你们永浴爱河，然后早生贵子哦，百年好合。祝福你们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谢谢。金生玉，祝你们永远幸福快乐，我们是一辈子好朋友。祝他们百年好合，永结同心。我祝咱新娘香香对对，百年富贵。金生永浴，祝你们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，早生贵子。不然你富贵。啊哈，这甜的。哈哈哈哈哈。好相思，我让你看。金生祝你跟嫂子长长久久，直到永远。然后祝他早生贵子。早生贵子，要加油哦。加油！加油！平雷之棒球队，怎么跟棒球队有关系？加油！反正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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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耶！好了，今天是玉云跟那个君生的结婚大喜啊！那在这边祝他们能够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啊！恭喜恭喜恭喜啊！真的恭喜！
玉云，恭喜你，终于那个爱情长跑有结果，谢谢，拜拜。嗨，Hello， 玉云 ，OK， 祝你百年好合，新婚愉快，恭喜恭喜，早生贵子。OK， 来，恭喜，恭喜哦，恭喜。哎，玉云，祝福你，今天是你的大喜日子，那希望你白头偕老。有没有看到右边这一个？赶快努力哦，七年以后就这么大了。OK， 好，加油。大了，你说阿姨你要幸福哦。阿姨也要幸福哦。好，加油哦，好，拜拜。Hello， 玉云，哎，新婚愉快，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哦。我是西园国小校长王景坤。祝福这对新郎哈，今生玉云，金玉良缘，早生贵子，五世齐昌。以后读西园国小哈，一样有优待，学杂费全免，读大班免费。谢谢，祝福你们。今天是金生跟玉云的结婚大喜之日，然后在这边真的很感动，也非常的开心。这一对新人爱情长跑了这么久，那终于在今天有情人终成眷属。那在这边我文玉要特别祝福你们，百年好合，然后明年赶快生一个可爱的弟弟，跟我们家的弟弟作伴。谢谢。